澎湖渔船打捞小管，连人带船被押去了中国，现在音讯全无。就在昨天晚上，案发24小时之后，更大批的中国海警船来到这个地方，还广播，还驱离。今天我们更担心的是，接下来会不会海上连人带船扣押会变常态？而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眼前要问的是，哪一个部会可以出面来营救？好，军亮哥，抱歉，观众朋友，现在目前看出来，我们的澎湖渔船应该就在福建晋江的围头港。因为刚刚那个导播的画面，昨天还没看到，有没有？是。他整个 AIS 那个船的讯号，对，现在给我们拖起啊，对，就被带走了。那中国大陆意思是说呢，因为你已经到了我们的这个领海，昨天跟大家讲得很清楚了哈，所以呢，扣船是正常的状况。观众朋友，几件事情，好，我们把这个事情讨论一下。第一个，有没有在中国的领海范围？有。第二个，这个范围其实因为海巡署昨天我给大家看那个公文，有没有？澎湖那边有发说，哎，这两个月5到8月，我算三个月哦，这三个月是他的休渔期，你尽量不要去，对，否则被罚。那现在如果说能够罚钱把人跟船带回来，其实说实在就是不信用大吉，好好把它处理掉，被罚嘛。第三个是什么？中国海警跟国台办哈，他们有发一个新闻稿，这个东西哦，报新闻有一说一，跟大家观众朋友报告，我们的船长、我们的船员还没有带回来，对不对？那他用什么网？我们现在不知道嘛。可是中国海警发的那个新闻稿讲说，他用的是极小网具。因为我们现在是休渔，就是不要去再去捕鱼，就让它休养生息。你不但来捕，还用小网具，那代表什么？大鱼捕回去，小鱼也捞走，所以破坏海洋生态。基于这三点，他把它扣船了嘛？那观众朋友，因为是这样哈，这个是在整个事件的层面是这样。可是问题是，大家会讲说，哎，昨天包含了接受我们报新闻访问的那个澎湖的船东。船长被抓了，船东在澎湖七美银嘛，在着急啊。对，啊奇怪啊，看这奇隆不待机啊，这次也好多烧，为什么就抓一烧？所以很简单，杀鸡儆猴，杀一儆百嘛。那为什么以往可能没事，现在有事？大家讲说啊，就是因为政治对立啊。赖总统讲了两岸互不隶属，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互不隶属之后呢，现在看起来中共的王爷啊，确实是啦哈。以往我相信渔民的生活经验就是说，好啦，我就看到那个渔场卸耕啊哈，小管我要去抓啊。那大不了海警船来了，他还没来我就先跑啊，是，对不对？有人在那边摆摊的时候，警察也会开罚单啊。可是警察来了，我就先跑啦、啊，没有抓到就没罚嘛。谁知道给我带走？对，整个都扣走，怎么那么严重？因为现在两岸是政治是非常严重。其二，扣走这个船不是只针对这个大禁满88号啊，军亮哥，因为今天他要告诉你，这是我的海域，我有执法权。我就扣你，对，对不对？所以国安单位讲说，哎，奇怪，扣船不寻常啊，是不是在弱化我中华民国的主权？没有中华民国吧？对对岸来讲，哪里有中华民国？1949年就没有了。所以所有在这边的，你要知道，回过头来，我看得很细啊。俊江哥，你知道海警中国的海警发的新闻稿说，我们越界，然后使用很小网具，对不对？它里面有讲是台湾省的渔船嘛，所以他就告诉你他在执法啊。我今天福建省的渔船。浙江省的渔船、台湾省的渔船，哪一个渔船违规我就抓谁嘛，所以就弱化中华民国准，没有中华民国啦齁。那当然齁，这个渔会总干事齁，之前的总干事他讲说这个要好好处理，因为呢以前不会这样，只是驱赶又或者是啊就讲讲就走了，现在是把你人跟船都带回去了，这不是常态嘛，对，这也不常见嘛，可是现在发生了，那既然有一就有二，无三还不成理，所以渔会的这些人就讲说，哎，会不会变成常态啊？扣船变常态状况之下的时候，那我们就只能够跟我们的渔民朋友讲一件事了。那真的是中国大陆海警船能到的地方，基本上暂时都不要去，否则很可能会有第二起。现在是在它的领海，那真的就不要去了。那如果在经济海域呢，或者是传统在这个十二海里以外的临街区，在临街区以外的200里的经济海域的时候，在海峡中线的时候，他也来赶，甚至来抓的话，怎么办？大家担心的是后续的情形。我刚刚讲到的一个重点就是，能够花钱赎人、赎船回来，那是最最要紧的事情。问题是现在两岸已经不断去堆叠那个恶意的话，到底哪一个部会现在站得出来，能够说得上话，把人给营救回来呢？谁都想要说得上话，但是看起来有一个单位他完全说不上话，那就是陆委会，而且已经好多年没有说上话了，因为国台办跟陆委会完全不对口了嘛。以前是国台办直对陆委会，海基会直对对岸的海协会，那现在目前是完全都断流啦。大陆交流委员会叫陆委会，大陆交流，可是现实上是已经断流了嘛，所以就没有了。那我相信呢，哈，梁文杰副主委他压力也很大，所以今天出现了一个状况，记者朋友也在抱怨啊。你进到立法院9点要开会，对不对？通常8点半记者就会去了嘛。我以前都跑立法院啊，总是要问一下部长，对不对？通常会回应一下时事，他今天不回应啊。
不回应，后来记者就不关心，为什么不回答？然后他就说，因为等一下我上去委员会问我，我干嘛要讲两次哦？所以显然看起来梁文杰副主委，第一个他不相信问他问题的记者啦，没有信任感，所以不想回答。第二个就是他现在压力也很大，所以非常紧绷。那这个哈，这个海委会的管妈，观众朋友，动214的时候记不记得？其实讲到这个哈，居然跟我多说两多讲两句。动214的时候，这两具遗体都还在金门的地检署，对呀、啊，你还没给他办后事，对呀、啊，那你办的，人家是办的嘛，你给的都给嘛，所以为什么说，以前都区里而已，现在怎么就扣船了？因为动214的事情根本到现在还没有处理啊。那今天哈，这个海委会的这个哈，这个主委管碧玲也讲说哈，我们的船确实是在中方的海域去作业，那你要发现哦，昨天一开始海巡署是说我们要去把他救回来，对。渔业署是说那是传统渔场、可是昨天在节目当中我就讲说会不会改口，改口了、真的改口，对不 对, 对，改口渔业署昨天早上讲说那是传统的作业区、什么叫传统作业区，就是渔业署理解他会在那边捕鱼的，可是我为什么觉得说他有可能改口，因为我有看到那个澎湖的公文嘛，他是确实是有叫渔民不要去嘛、所以现在包含了海委会、陆委会跟这个渔业署都已经是口径一致，就是说啊，真的很遗憾发生这个事情，但是呢是因为渔民冲到了不该去的地方，或许用了不该用的网，然后现在是休渔期间，人家有公告啊，你够啊，你好，照看一下，还得洗干嘛不丢？地点不对，时间不对，用具不对，三个不对状况之下的时候被抓了，很遗憾，赶快花钱把人跟船给赎回来。这是连人带船的扣船事件，危害我们看到整个政府上上下下就一致定调是我们越界在先，所以现在要救人，试图让事情由大化小，可是有一个人逆着风想把事情搞大，把柴火继续添下去，就是苏巧慧，他为什么要这样？好，新疆哥要抱歉的观众朋友，有人的地方就有是非，有是非的地方呢就是江湖。哎呦，好好，你在讲什么？所以我跟你讲，政治记者就喜欢看这种啦、是，观众朋友，我跟你讲哈，这是苏巧慧，苏巧慧很会，为什么？他讲说抓人，他马上第一个跳出来呛啊，为什么吴秉睿不会？吴秉睿怎么没有跑出来呛？因为他要选西北市长，他没有嘛。所以观众朋友，你用这个角度去解读哦，有人就有是非，有是非就是江湖。因为苏巧慧他这个时候不能以北塞屯顿，他一定要跳出来啊。是。可是观众朋友，我没有要选嘛，所以我其实都看得很清楚。他第一个跳出来，他讲当街掳人啊，所以意思就是说，我走在路上而已啊，搞了两个敲钉，搞了两个阴刀的哦，欧北来。就后来一发现说，包含了这个渔业署，包含了行政院，都跟你讲什么？他是已经跑到人家的领海去了嘛，所以这个说法就不成立啦、行政院发言人陈世凯就跟大家讲哦，不是你说政院要故意去反驳苏巧慧，不会啦，可是苏巧慧冲太快嘛。那当然他是站在新北市有很多渔民哦，看到没有？重点在这里。对，澎湖有渔民，新北市也有很多。对，之前你看那个之前的县长周锡伟有没有？很多渔民出去，尤其是在往北去走的时候，也会遇到。所以要选新北市长的苏巧慧，怎么可以对不对？吞润，马上先冲出来，硬起来了，而且是呛中国大陆嘛，这个是符合民进党的方向啊。是，但是他的方向虽然正确，可是他批评的这个内容是不正确的，因为确实经过确认之后，那个我们的渔船哈大进满88号是在人家的领海。那我也跟观众朋友讲了哈，以往你去查新闻，你只要打业界捕鱼这四个字就好了。过往每一年都有大陆的渔民跑到我们这边来，或者是用流刺网，我们的海巡也会抓他、但是就罚钱让他回去了。所以我也希望他们罚钱可以回来。所以呢，苏巧慧讲的哈当街掳人的这个基础是不存在的，因为确实那不是当街。是不小心跑到人家的厨房去开冰箱的时候，已经到我家里面了。你跑到人家厨房去开冰箱，那就料子嘞，塞根啊，要拿的时候就被带去小房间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因为时间点实在也太巧合，苏巧慧怎么那么会？因为他偏偏就在同一天宣布他有参选新北市长的意愿，这第一次哦，然后就作用嘛，就开始说清门踏户，当街掳人，冲第一，勇敢执行哎，所以很简单。我今天不只讲苏巧慧，我还要讲杨耀。为什么澎湖的杨耀要讲说，这干什么、我们渔民，因为你说实在的，我们当评论员要精确嘛，有没有当街掳人，我要告诉你嘛。政治人物不是啊，他讲完以后，地方的渔民，你看电视的时候，看东森新闻，怎么你讲？你有帮我讲话了、对啊，你看一呛了多少，呛台了，对，好，这个就打勾了嘛。杨耀澎湖就说打勾。所以呢，行政院是跟大众解释的，可是选将们呢，就是要把他的战斗姿势摆出来。那为什么战斗姿势摆出来？因为话也已经讲出口了、之前我在苏巧慧要选新北市的党部的主委的时候，不是有跟军章哥还有观众朋友报告吗？对，
八九不离十，就是他2026啦。那现在更清楚啦，巧慧现在上节目也讲说，对，我要朝这个方向努力。说实在的，不用讲朝这个方向，观众朋友，你看我们报新闻，不用看到哈，这个一头雾水，就是他的啦。因为我就跟大家讲嘛，整个新北市，就算有人不满意啦，你看现在也有讲说，党内有议员讲说，他那个时候去登记的时候，我们那么多人去，是因为不去不好意思，不去的话会有压力，是，但问题就是这个压力啊。第一个，新系都挺他的，新系是谁？赖清德总统，对不对？新潮流。然后呢，苏系，整个新北市12个立委当中，3个苏系耶，苏巧慧、吴秉睿，还有张宏禄啊。然后其他的这个议员，他们都没有办法不去的情况之下的时候，郑国辉也没有人的时候，他就是一个最大最主要的参选人。所以苏巧慧他也上节目讲说，朝参选2026的新北市长之路向前迈进。好，我想问你哦，潜在对手一个李四川，一个黄国昌，他怎么看待这一局？苏巧慧为什么这么积极？为什么这么快冲出来？为什么也已经表态？为什么选市党部主委？因为苏巧慧或者是他的爸爸苏贞昌院长，看到有赢机会嘛，所以冲出来啊。为什么冲？因为他爸爸很冲啊，他爸爸是苏贞昌啊。因为在这种状况之下的时候，观众朋友来，我们把他拉回来看哈。这是新北市长，我现在不敢断言，但我告诉你，极大可能几率就是李四川、黄国昌虽然三个人都选。你今天黄国昌身为民众党的第一战将，是目前胜量还高过柯文哲，对不对？你不让他选，你要叫他干嘛？包啊，当李四川的副市长吗？他愿意吗？他干吗？他不干。所以黄国昌要不选的情况之下，除非国民党根本不提名让他提名。但问题是，国民党讲说，我们是怎样？我们在新北市朱立伦八年。侯友宜八年，李世川管民调个管啊！我是退，我退退个 all in 哎，我为什么要退？我的民调比较高呢，不是？现在李世川的民调如果低于黄国昌，那就能成了。观众朋友理解吗？如果李世川的民调低于黄国昌，那蓝白要合成一组再来谈嘛。可是现在看起来，因为先前有公布民调，对不对？李世川的民调是第一，黄国昌大概13%。是。那这种状况之下，说李世川你拢丢了，不要提名。所以重点在于国民党。又是现任的县市，他又要连任，就一定提名。但是蓝白都提名的状况之下的时候，苏巧慧，观众朋友，我就写在这里啦。苏巧慧40%的当选新北市的市长啊，这种时候还要吞论吗？尤其他的父亲是苏贞昌，以前也选过嘛，输给了国民党的侯友宜嘛，所以这个叫做爸爸的仇，女儿来报。苏巧慧选2026，一句话，板上钉钉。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，你们给了我百万的订阅，真的无限感激。我要跟大家瞪眼看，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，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五七报新闻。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。